诸位法师，诸位同学，请坐。请看《大乘无量寿经解》第777面，777面，倒数第三行，佛慧实文第47。世尊，于设长城长行后啊，佛以寄诵重生前意。这是慈悲到了基础。唯恐我们印象不够深刻，所以说了之后啊，再用寄诵重述，希望加深印象。这是本经最后的教诲。于中佛标明是非，简非闲事，于闲事中赞叹三四。这是特别为我们说明什么是是，什么是错误的啊，让我们有能力把错误的放下，把正确的要提起啊。那么在闲事当中赞叹三桩事情，第一个信往生，一定要相信。为什么你愿发不起来，你佛念不下去，你对这个有怀疑，你不相信，那不相信极乐世界，你就相信六道生死轮回啊，你没有办法解决这问题啊。经上讲得很清楚，就是大乘教里面84000法门也不容易帮助你一生呢超越轮回啊，不超越轮回苦啊，可怜啊，这真的没法子啊，又何况劫难就在现前。人活在这个世界，活得实在太辛苦了啊！我们回忆30年前，比我们现在的社会安定祥和，再30年前更好啊！那是抗战刚刚胜利的时候，啊，如果再回到30年前，社会更幸福更祥和。虽然中国这个社会军阀割据，啊，战争没有停过，那个时候战争面都比较小，受战争祸害的人不是很多，大多数人都很能安居乐业。这就说是一世不如一世，中国人讲30年是一世啊，30年三十比30年的比较啊，越来越辛苦啊，越来越可怜啊，不能不知道啊。啊，真不容易遇到这个方法，那不相信就完了，这一生就空过了。第二个呢，要信佛之难思，佛的智慧不可思议。其实佛的智慧你有，
你的智慧也不可思议啊！但是你今天有妄想，有分别，有执着，你虽有智慧，虽有德能，虽有相好，全部不能够现前，你得不到受用啊！佛告诉我们，如果你能够把这三样东西放下，你就成佛了，你就圆满了。说的真容易啊！啊，可是你就是放不下啊，那放不下，轮回就搞定了啊。第三个要信，念佛得度，要相信用念佛这个方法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你就得度了。啊，这是这一品经里面显示说这三桩事情啊。现在我们看经文，儿时世尊而说颂曰：若不往昔修福慧，于此正法不能闻。一曾供养诸如来，则能欢喜行此事。握教懈怠及邪见，难信如来微妙法。譬如盲人横出岸，不能开导与他路。这是第一段，有四首，证明本品之品名福慧是慧。一切经中当有众生执著善本，一曾供养无量诸佛，有比如来加威故啊，加威列故，能得如是广大法门摄取受持，其中培诸善本，即是往昔修福慧。若非殊慧，则于此正法不得闻矣。我们先看这一段。这一段是告诉我们，真的是佛法难闻啊！我们实实在在讲，业障深重，我是我业，骄是骄傲，懈怠邪见，所以虽然遇到了，得不到受用。我们非常幸运看到一个好例子，刘素云居士啊，听到佛法十年的修行，居然有那么大的成就啊，确实小乘经上所说的阿罗汉的境界，所作一半，不受后有啊，所做的事情就是念佛了生死的事情，他已经办妥了，不，绝对不再搞六道轮回了。十年呢，我们接触佛法不止十年，到今天还是懵懵懂懂啊！谁敢说我生死一半啊？什么原因呢？
你要说若不往昔修福慧啊，这要不是啊过去生中生生世世修福修慧，你就没有缘分遇到正法。我们今天遇到正法了，纯正大法，说明我们过去生中生生世世有修福慧。那闻道怎么样呢？我们的善根不足，福德不足啊，因缘也不足，但是因缘是自己创造的。真能放得下的时候，因缘就足了。啊，一门深入，长时熏修，万缘放下，哪有不成就的道理？啊，黄忠昌居士跟我们表演。两年十个月就完成了。啊，他闭关之前告诉我，他做实验，看看是不是真的。啊，果然是真的，不是假的。到极乐世界去做佛去了。啊，所以最怕的是我们把光阴错过了。啊，我们过去生中佛慧也白修了。啊，福不是一桩好事情。你看一些成就的人都是没有福报，为什么？他在老实，福报大了，地位高了，财富多了，不是福，那是世俗之间的痴福，不是真智慧。啊，真智慧啊，真的要了生死出三界。啊，自己的问题解决了，还给大家做一个好榜样，那就是度化众生。啊，这就是经里面所说的前面的经文。当由众生执诸善本，啊，诸善本，一切善的根本叫三善根呢。现在我们加了两个字，五善根。啊，不贪，不嗔，不痴，不慢，不疑。五种善根呢，世出世间一切善法都从这个地方生的。啊，不怀疑。为什么不怀疑？凡所有相皆是虚妄。你怀疑它干什么？般若经上所说的，一切法无所有，毕竟空不可得。那我们就不必怀疑。啊，善不要怀疑，恶不要怀疑，为什么？全是一场空啊！啊，过人起心动念，过人言语造作，它有因果在管住。啊，因果这个道理，完全就是自作自受，你自己做，它照感的了。这个理跟事要细说，说不尽呐。啊，为什么说不尽？佛告诉我们，
现在科学家给我们所证明，变法界、虚空界，万事万物跟我们是一体。我们起心动念，不管是善念、恶念，不管是有意无意，真正是牵一发而动全身。这一个念头传遍虚空法界，还原观上讲的周边法界。周边法界起不起作用？起。起什么作用？畜生无尽。这个设法界一真庄严，确确实实就是像一个荧幕上播放的电影节目，很像。每一张片子那就叫一念。这个一念是不动的。所以没有两张底片是相同的。电影用的是幻灯片。没有两张是相同的。念念都是独立的。所以佛告诉我们真相叫什么呢？一切法不生，一切法不灭。就说这个事实真相。事实真相真搞清楚，真搞明白了，你的心态就不一样了，你的心态就恢复正常了。正常的心态是什么呢？是随缘妙用。还原观上讲的四德，第一个。随缘妙用，也就是普贤菩萨的两愿，十愿里的两条，恒顺众生，随喜功德妙用。功德是什么？随喜，不起心，不动念，不分别，不执着，这叫妙啊！我们今天随喜动心呢，动念头。这就不妙了，为什么都生烦恼？生烦恼就起心动念，就造业呀。烦恼才动啊，还原观上讲畜生无尽啊。如果这个烦恼应对在我们身上，我们身上某个部分就有病态的细菌发生。细胞带病带发生。应对在我们生活环境上，这环境就有灾变。就产生变化。要晓得变化是刹那刹那变化，说刹那还太长。我们用弥勒菩萨所说的一秒钟。1600兆个念头，念念在起变化。换一句话说，一秒钟变化多少次？变化1600兆。还可以反映在他方世界。像我们念佛，专门念佛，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我们这个念佛让什么地方起变化呢？让极乐世界起变化。我要庄严佛净土。我们在这念佛，极乐世界起变化。真管用啊。我们自己一定要相信佛说的话是真的，所以前面
念老给我们交代的，一定要相信。啊，过去生中曾经供养无量诸佛，不是一尊两尊的。这个跟《金刚经》上讲的一样啊！你遇到大乘经典，你欢喜接受，不惊不怖，那就是一尘供养无量诸佛。啊，我们念佛，佛也念我们；啊，佛也加持我们；啊，所以我们得设方无量诸佛如来加持，我们在这一生当中才能遇到如是广大法门。这就是止戒不净啊。这一部经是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多次宣讲啊，这就不可思议。世尊一生讲经，从不讲第二遍的。啊，唯独这一部经是多次宣讲的。究竟讲多少次，我们不知道。但是传到中国来的梵文原本有12次之多。在中国从汉朝到宋朝800年间啊，后汉到北宋800年间，曾经有12次的翻译啊，很可惜这些译本有7种失传了，现在只留下5种，从5种里面去看，至少传到中国来这个原本是3种不同的本子。那换一句话就是佛讲过3次。啊，7种没看到啊，我们只可以说3种以上绝对是多于3种。啊，3种就是讲3遍。佛为什么要这样做？只有这个法门能度一切众生。啊，上面到等觉菩萨，下面到地狱众生。没有不能度的，只要你能够遇到。啊，有人跟我们讲解，有人给我们注解，我们能看得懂，能体会得到，能讲得清楚，能讲得明白，啊，这就是有教了。啊，有教的地方，这就有正法，常住在此地。啊，正法常住最贵的，就是要有人，真正有人听，有人能听懂，能够依教修行。啊，万缘放下，一心念佛。六道是假的，设法界也是假的。这个里面只有苦没有乐，所谓的乐只是苦暂停而已。佛在经上举的例子很好啊，啊，每一个众生与生俱来的一个大病，这病是恶病，你看一餐饭不吃就饿了，
我这就苦啊。啊，一天不吃饭就更苦了。啊，一般人7天不吃饭就死了。这是与生俱来都有的。那么饮食是什么？饮食就治病的。啊，对治恶的病啊。饮食就好服药啊，一天3次。有的不够还加点心啊，治恶病的，你不知道恶是病吗？这个病不能解决，治不好，你说这个人有什么乐趣？啊，佛不给我们分析，我们疏忽了，没想到这个事情啊！听到佛讲，细细想想是有道理啊！啊，极乐世界不需要吃饭了在我们这个世界，欲界天、四王忉利天。跟人间差不多，夜魔以上对于七情五欲越来越淡薄了啊，到色界天就没有了，色界天人不需要吃饭也不需要睡觉啊，他不会昏沉，他不会疲倦啊，不需要饮食，身体健康，寿命很长啊，他靠什么？佛经上给我们讲禅悦为食，悦是喜悦，啊，这喜悦从哪里来？从禅定当中来的。禅定不是死的，禅定里头有境界。禅定里头有智慧。定慧等持，这叫禅定。如果有定没有慧，佛家称为是外道。啊，佛门讲这个戒定慧三学，定中有慧，慧中有定。啊，念佛是修禅定。大集经上佛说得很清楚，持名念佛是无上生妙禅啊，啊，放下妄想分别执着就是定，行住坐卧都在定中，不一定要盘腿面壁啊，这个定，这种修法活活泼泼啊，不妨碍你工作对于工作繁忙的人是最好的修行方法啊，身体在工作，身体是机器，必须要动，不动它就生锈了，就坏了，所以身体要运动，但是心要清净
心里头有念头，心就坏了。心里没有念头，真心；有念头是妄心。所以我们遇到这个法门，要懂得摄取受持。我要认真去学习，不能把它放过我。受持接受我，持是保持。在一切法当中，我就选择这个法。这就选择正确了。其中，执著善本，皆是往昔修佛慧也。这前面经上说的。若非速修，在于此正法不得为。再给我们重复一遍，不是过去生中，生生世世累积的修学的功德，你对于这部经就不能听。为什么呢？不欢喜，你听了会觉得讨厌，不喜欢这部经，跟这个经没有缘，跟这个法门没有缘。那么反过来看，我们能跟这个经有缘，能生欢喜心，就说明你过去的善根非常深厚，现前得到诸佛如来的加持。那为什么我们还不能契入？这是烦恼习气太重了。我们听懂了没真做，听懂了要真做，他就入境界。我知道像刘素云这样的人有很多个。但是都没见面。有消息传到我这儿来。这些人都是差不多将近十年。一门深入，长时熏修。一层供养诸如来，就是前面所说的一层供养无量诸佛。前面在长行说，这是用偈颂，再重复说一遍。如是之人广种善根，佛因如来威力加辟，故怎能欢喜心此事。所以这种欢喜是什么？性善根发现，佛力加持。生欢喜啊。生欢喜就会真干了。他就会有行动啊。如金刚经云，如来灭后。后五百岁，这就指我们现在这个时代。在世法里头，我们讲命运，世间人5年一转运，这一生当中有最好的5年。也有最差的5年。世尊
是500年一转印啊，500年，2500年之后就是讲现在呀、啊，在这个时代还有持戒修福。啊，还喜欢做这个事情的，是于此章句能生信心，以此为食。当知世人不于一佛、二佛、三四五佛而种善根，以于无量千万佛所种诸善根。这《金刚经》说的话。啊，那我们过去云是不是这个？不是，无量千万佛所种诸善根，他能持戒修福，这个我们有。于此章句能生信心，我们还差一截。啊，这个我们还没做到。啊，不能说没有善根，这善根还是不足。啊，不能生起欢喜心。啊，这些经文，多读，长读。再用它来关照自己，起心动念，言语造作，啊，自己一定会很庆幸，过去生中有修，也会生惭愧心，我修得不够。啊，不足的地方可以补出来。只要我们这一生当中勇猛精进，就能把它补足。啊，需要多少时间来补足呢？那看个人的勤惰。如果很勤奋，很快就补足了。如果懒惰一点呢，那就得比较长一点时间。啊，为什么？这个念佛的功德不可思议啊！啊，真心不是善心，念一句佛号，能消80亿劫生死重罪，这不是假的，佛不骗人，佛句句都是实话。我们今天念佛，念10000声佛号，消不了一个罪，人家1声佛号消80亿劫生死重罪，那是怎么念的？印光大师讲的沉静心，你的心万分沉静，就能消万分罪业，一分沉静能消一分罪业，十分沉静能消十分罪业，就这么道理。啊，我们没有沉静心啊，所以这个佛号念得不行啊，你看念佛妄念夹杂在里头，啊，妄念把我们念佛的功夫破坏了，啊，不能说没有好处，好处不大，看不到其效果，
如果没有杂念，叫一心清净啊，之后菩提心嘛，平等慈悲，对，一句佛号里头有真诚清净平等慈悲，跟佛感应道交啊，这一念相应，一念佛了，念念相应，念念佛了。啊，心是定的，心里头真有佛。啊，深深念念求生净土。啊，我们多数人不行，念佛是一回事情，这个世间非常留念啊，这世间什么事都要管，什么都不能放下，这样念佛跟阿弥陀佛结个缘，哎，将来肯定会成就，但是不知道要过多少时候。啊，李老师在《无量寿经》每一注里头批的说，啊，这一世不能往生，不免长劫轮回，他没法子避免。啊，那再等长劫轮回之后，再遇到人生，再遇到佛法，可能你就能升起信心了，你就认为佛所说的是真的，不是假的。啊，我们有个很简单的一个例子，就是佛会骗人吗？啊，骗人的人都是有企图，都是有目的。释迦牟尼佛当年出家了，他家庭环境不是不好，父亲是国王，他是大太子，继承王位的。啊，他能够舍弃掉，还会到外头去骗人，哪有这种道理？啊，灭度之后，这些弟子们将释迦牟尼佛教诲集结写成文字，流传给后世，那又骗人吗？啊，他这些菩萨弟子、声闻弟子，是不是干骗人事情？他的目的何在？而且佛很清楚，知道这个法运慢慢会衰，佛法在世间会灭掉。啊，一万两千年之后，佛法在世间就没有了，寺庙没有了，佛像没有了，经典没有了。世界免不了尘诸坏空啊，所以他没有理由骗人。如果是无理，没有任何目的骗人，那就神经不正常。神经不正常能说出这些道理出来吗？不可能。这是真正的好人，
真正慈悲，真正利益一切众生而没有自己的人，这种人要不相信，我们就没有福报了。遇到了好人要认识，不要错过。佛陀虽然不在世间，一教在世间。84000法门得到一门就能得度。三藏经典得到一部经典我们也能得度。何况得到这一部最难遇到的。我们遇到了。我看我们前一代老师现在到这样的年龄也有几十年的阅历，老师在那个时代广度众生，我们有幸参与，跟老师在一起住过10年。老师确实清廉、清高、廉洁。一生生活简单，一件衣服穿20-30年。里面的衣服都补丁，都自己补的，袜子也是自己补的。这是老人往生之后，我们看到他这些东西才知道，原先没有人知道啊，因为他的衣服自己洗。没有人知道他过这种生活。他不是没有钱呢。他自己拿的薪水待遇就很不错在台湾那是高级干部拿到的生活，应该过得非常好钱全部拿去做慈善事业。学生这些信众供养也很多，随手就布施去了。自己做那么多事业，我们现在想，老师做那些事业是可以避免。为什么？像老人院、幼儿院、菩提医院，这些社会事业很多人做，不需要分析。应该什么呢？最重要的，佛法没有人才呀，他儒释道全通啊。要是专心用来办学，那不得了啊。开个精修班叫我们讲经，一个星期就上一堂课。一堂课3个小时，一个星期一次。当年我还有个朋友慧仁法师。我介绍他到台中来参加这个班，他参加一个月走了。我问他为什么，好是很好，课程太少了，一个星期再听一次。
啊，如果密集的学，那多好啊！啊，这是我们感到很遗憾的一桩事情。啊，每一个星期讲一篇古文。啊，讲一次经。我们学经教的也挺紧。佛讲。啊，专门学古文的。啊，专门学唐诗的。啊，江一慈是专门学诗的，跟老师学学唐诗。啊，徐行明居士学古文。啊，我们几个都是学有专攻，但是他们上课我们就旁听。什么都要转啊！老师如果转一门，我相信在台中38年培养30个学生不成问题啊。如果今天有30个10个儒10个道10个佛，中国文化就复兴了。像这些事情，我们要在晚年才真正醒悟过来。这样做多好啊！啊，世间慈善事业让别人去做去。一心教学，我们现在再找这样老师找不到。啊，他是小时候真的有基础啊，我们没有受过这个教育。啊，我们接触的传统私塾教育，6、7岁的时候。也只有一年，以后就改了，改了短期学校，2年制的短期学校。啊，这个短期学校的课本，我见过。啊，没读过，见过。啊，林子会长这次送了我好像是4册啊，中国传统的这个小学课本啊，小学初年级的课本，我翻了一翻，没错，就是那个时候。比不上从前私塾教育，私塾教育是真的扎根，那个叫根深蒂固。啊，改制之后，相差就很远很远。啊，我们现在看起来非常的惋惜，感慨万千啊。啊，要恢复非常困难。
啊，为什么原因呢？我们的信心丧失掉了。啊，中国古人说，人无信，不能立足于社会。啊，仁义礼智信，这五德，信是基础。啊，可以说，信是一切事出世间法。最原始的一个基点，如果没有信，一切法都不能建立。然后才知道这个问题多艰难。啊，这个信就恢复对我们民族的自信心。我们现在没有对民自己民族完全不相信，都相信外国人。啊，甚至于说外国的月亮是圆的，中国月亮不是圆的吧？啊，这些话早年我听过方老师的话所说的，听过胡秋原先生讲过。啊，我曾经到他家里去访问。啊，这些都是长我们一辈的人。啊，他告诉我们，现前年轻人最大的忧患就是对于传统文化没有自信心。没有自信心，有好老师也教不出来。啊，有信心还得要有诚信，这样人才能够撑船。啊，多数人找不到，我们相信在台湾，找个30-50个可以找到。啊，机会没有了，这个机会我们没办法了，就是李老师他们那一代人把这个机会错过了。啊，现在要找比那个时候不晓得难多少倍。啊，我们相信还是有的。啊，从事于这个工作，头一个就是能吃苦，不怕苦，像释迦牟尼佛一样，啊，像孔子一样，孔子也是生活非常清苦啊。啊，一生真正读书教学，啊，孔子也是的。晚年回到老家，才走这条路子。啊，不像释迦牟尼佛，释迦牟尼佛一开悟就走这个路子，就走教学，教了一辈子，教49年。啊，孔子周游列国，他想做周公。啊，如果有个诸侯国聘请他做宰相，他会做出很好的政绩来，但是没有人用他。啊，接见谈的都赞叹，都不肯用他。啊，到68岁了，这再回去，啊，办学。
啊，把自己一生所学的传给下一代。啊，他办学这五年呢，孔子73岁走的，68到73呢，他一生教学这五年呢。啊，从这个地方我们也能够体会到了这个教育的功德大了。孔子能在中国成为万世师表，他做梦都想不到啊。他要早知道后人尊他万世师表，他就不周游列国了，浪费了几十年的时间啊，那一生教学成就多少人呢？啊，所以这些圣人当中，还是释迦牟尼佛聪明。释迦牟尼佛做出这个典范，一丝毫弊病都没有。那李老师如果到台中，38年，啊，像释迦牟尼佛一样，天天教学。啊，工作可以不干呐、啊！你天天教学，你吃东西穿东西，学生会供养你啊，用不着去赚钱呢、啊。啊，那在台中市教个38年还得了吗？那这现代的孔子出来了，不得了啊！啊，他有这个条件呢，有能力啊。啊，不像我们呢，我们真是如同贫贱之人，没有能力，没有这个底子。啊，我们这一生当中是教学相长，从哪里学的？一面教一面学，一面学一面教。啊，是从这个地方长成。啊，但是学的不专，啊，这个就是恒顺众生的，哪个地方勤，想讲什么经就给他讲什么，啊，所以也讲了好几十部啊。如果是一门，那还得了吗？这一门就相信难信之法，啊，为什么不相信？不知道净土教啊，博大精深呢，不知道，自己看看不懂，也没人教我。啊，所以几十年，在大乘菩提道里头摸索。啊，总算找到光明。啊，这都靠老师的恩德。啊，在华严法华楞严里面，认识了净土。对老师感恩，老师当年苦心劝我，我没接受，我感到很惭愧。啊，如果老师当年教我的时候，我完全接受，一丝毫怀疑都没有，那今天成就就不只是现在。啊，要提升好几倍。啊，我们就有能力追得上他。
啊，他老人家一生缘分没有我好，我的缘分在全世界，他的缘分就在这种。啊，每个人缘不一样啊。啊，我们也是将他老人家的法在全世界传播。啊，这个下面说，固执能闻，此最济圆顿，究竟方便之净土法门，闻而能欢喜信受者，已与无量佛所修福修慧，种诸善根呐。啊，那我们在这些年来，把这个缺陷补出来。啊，我们今天对这部经确确实实没有丝毫怀疑，能信能愿。过去生中供养无量千万佛所，我们没有供养这么多。啊，但是在这一生当中，几十年当中，锲而不舍把这个补出来。啊，善根是信解，我们今天能信能解，这是善根。福德呢，是我们真干。啊，我们真的把其他的都放下，一心一意专修这一门，这就是福德。有善根，有福德，慧在其中。啊，我们对这个法门充满了信心的。反之，再从反面来讲，一切污浊骄慢懈怠，皆具邪见之人，不能信此法门。啊，那么这些我们要好好问问自己有没有，这不是障碍呀。障碍要不能够破除，极乐世界就没分。啊，纵然念佛，刚才我说过，念得不得力，为什么？有杂念掺杂，甚至还有恶念掺杂，把你的念功啊破坏了。啊，恶是恶念，恶言，恶的行为。啊，恶是什么呢？佛法的标准是十恶。啊，杀盗淫，妄语、两舌、绮语、恶口、贪嗔痴。啊，我们心里都有这些东西，这些东西很严重，这是我们念佛最大的障碍。啊，必须要把它放下了。啊，此里讲的浊，就是混浊。用我们现在话讲，这是迷惑，没智慧。它的反面是清，清净心。我们这个做什么？染污的心。为什么染污了？自私自利染污了，名闻利养染污了，五欲六尘染污了，这个事情麻烦。
啊，这些东西要不放下，要不觉悟的话，不认真把它放下，我们这一生的机会就错过了，那叫真可惜。到哪里去遇着这个法门呢？啊，骄慢就是功高我慢。啊，这孔子讲得很好，我们要记住。孔子说：“假设这个人有周公之才之美。”啊，周公是孔子心目当中最崇拜的神人。啊，他是假如一个人，他的才华，他的德行，他的学问像周公一样，可是怎么样？他傲慢啊，时骄且吝，一个傲慢，一个吝啬。他说他有这两样啊，其余在不足观矣，那是假的，不是真的，其他就不必说了。我们如果说这人有道德，有学问。啊，大善之时，看看他有傲慢，啊，他还有吝啬，吝啬有吝财，有吝法，那夫子底下的一句话了。其余则不足观矣。这个我们要知道啊。借居邪见之人，现在这个邪见很普遍。正知正见没有了，那见解就不正知了。啊，不相信传统文化，认为什么呢？认为这个东西过时了。中国文化总是两三千年以前的，现在的社会能用得上吗？我们能走回头路吗？啊，社会是永远往前进的，我们能走回头，那不叫开倒车啊。啊，过去呢？过去已经落伍了，都不要了。要什么？要最先进的、科学的。这个事就大麻烦了。你今天搞传统的，反对的人不知道有多少。啊，你今天要搞科学的，赞成人可太多了，没反对你的。啊，如果不是现前科学出了事情，谁相信传统？啊，传统给你讲五伦，啊，孝亲尊师，今天人家马上就提出，为什么要孝亲？为什么要尊师？他有他一套说辞啊，你听起来好像很有道理。啊，这两个字不相信了。
中国五千年来所建筑的文化就彻底摧毁了。孝亲真寺好像一个建筑物，它是地基，它是基础，基础毁掉了，完全就没有了。这才是真正严重问题。这个问题起来有字，不是没有原因。为什么呢？从小不教了吗？老师跟家长没有默契了，不合作了。现在的学校商业化了，学电影。我交了学费来教你，你是卖地方，我是买地方。我为什么尊重你？你把知识卖给我，我接受过来就可以了。我们当中没关系。跟父母，我在美国住了很多年。在旧金山的时候，曾经发生一桩事情，是我们中国人小孩离家出走，家长先警局去报警，警察问那小孩多大了，18岁了，他就告诉家长，18岁了，你管他干什么？16岁就成年了，美国是16岁成出家走出，他有他的权利讲求尊重人权，你不能干涉他。所以在美国没有父子关系。如果儿女跟父母是个朋友那就算是很不错的了。他不懂得这个父母关系，他不懂。而父母对他也就像对朋友一样看待。这是不懂啊，不会教啊。那社会普遍都是这样的。你一家教，他到别人家一看，不是这样的。中国人教化这个教儿女，儿女小的时候，骂他几句，打他几下。邻居在那看到了就报警，这家大人虐待儿童父母要去上课这是美国教育五人在美国只有一人朋友，其他都没有五人变成一人，我们亲眼所看见的。今天这个灾难怎么救法？灾难从哪来的？五伦毁掉了，五常毁掉了，仁义礼智信没有了，最后这个信都没有了。现在人欺骗人四维没有了，礼义廉耻没有了，无耻孝悌忠信仁爱和平没有了中国千万年来老祖宗流传下的东西，民国初年还有我这么大的年龄，小时候从农村里面常常听说父母讲，老师讲，大人都讲也可能我们家乡比较特殊，桐城派的
基地啊，庐江、舒城、桐城这三个县，文风非常盛，在明清年代啊，农村里面小孩都读书啊，每一家祠堂都是私塾啊，所以对传统文化都很认真学习，做不做是另外一桩事情，真有人教啊。我可惜年岁太小了，只小了一年啊，所以今天想到这个事情，痛心呐，真难呐！啊，佛慈悲也，佛在这个经上告诉我们，说先人无知，不识道德，无有愚者，殊无怪也。啊，对于我们现在这一代人，不要去责备他，不要怪他。为什么？他的父母不知道，没教过他，他老师也不知道，他的祖父母也不知道，他的曾祖父母也不知道。啊，中国传统文化，清朝末年的一百年疏忽。疏忽了一百年就不重视了，完全丢失了也是一百年。满清亡国之后啊，这一般年轻的学人从上外国，都到外国去留学，回来之后主张要把中国重新改造啊，旧的东西全盘不要，提倡全盘西化。啊，那么这一百年国报就现前了啊，夜因国报丝毫不爽啊，啊，现在社会动乱，地球灾变，连科学家都束手无策，啊，而在现近代有很少数的物理学家，他们转变方向去研究心理啊，这两三百年统统研究物理啊，自从普朗克再用了一生的心血他研究物质，物质到底是什么，把物质现象搞清楚了，搞明白了，原来物质现象的基础是意念，就是念头，没有念头就没有物质，物质从意念产生的啊，这个话跟佛经上讲的一样，佛在经上说一切法从心想生，意念就是心想，所以物质现象是从心想产生，没有心想就没有物质。所以现在一批最新的这些科学家转个目标研究心理，就是研究意念，虽然时间不长，只有二三十年，成绩相当可观，发现意念的能量比什么都大。
啊，报告里甚至于说，我们这个意念是能够集中，能够专想一桩事情时，可以改变星球在太空里的轨道，有这么大的能量。啊，佛说过，佛说至心一处，无事不办。那包不包括让星球改变轨道呢？当然包括的，无事不办嘛。要是办不到的，佛应当说的，哎，除了这个星球在太空运行，应该这样说。佛没有这个说法，没有这个说法，那换句话说，这个能量可以操纵宇宙。啊，这些科学家趁他们的研究叫前卫，最新的前卫科学。啊，还没有到成熟阶段，这是前卫。啊，先锋。啊，那我们相信，再有二三十年，它就变成科学里头的主要的项目。真的能改变社会啊，能改变地球啊。啊，但是我们有理由相信，将来这些人都是大乘佛法的重要学习的这些人。那佛告诉我们，必须要把妄想分别执着彻底放下。为什么？你才能见性，你才能知道意念那个能量有多大。没有见性不行的，没有见性还是有限制。一定要见性，那他们就成佛了。啊，方老师看佛经，认为是世界上这些的最高峰。我们现在看到这些物理学家提出这些报告，我们认为佛经将来是最高的科学。啊，它不是宗教。他真能解决问题，他能够解释宗教。啊，宗教里面的造物主，宗教里面讲的真神，佛法能解释。真神造物主是谁呢？自信。一切万事万物确实从他而来的。啊，科学将来可以证明。啊，科学在今天已经被他们发现阿赖耶了，阿赖耶的三细相。啊，都知道了。名词跟佛经里上名词不一样。啊，阿赖耶的业相，科学家称它为能量。啊，阿赖耶的见分，科学家称它是信息。阿赖耶的境界相，科学家称它为物质。是一桩事情啊。啊，第六意识
我们用思维，用想象，最深度的就到这个地方。啊，阿赖耶的三细相被你看到。啊，在宏观宇宙里面，你能够观察到太空的边缘、宇宙的边缘。啊，对于这个报告，跟佛经上也相应。啊，科学家告诉我们，啊，就现代这些技术，能够看到宇宙，就实际上。只能够观测到宇宙的10%，还有90%不见了。这个话我们一听就懂了。那90%不见了，到哪去了？回归长极光了。因为长极光里面没有现象，啊。物质现象、精神现象、自然现象，通通都没有，所以你找不到它。啊，也就是成佛了，成佛就没有了。啊，等觉菩萨有，妙觉就没有了，妙觉就回长极光了。回长极光是什么境界？我们的肉体，我们的精神。跟整个宇宙融成一体，是这样的状态。啊，我在哪里呢？无处不在，无时不在。啊，你要问诸佛，诸佛在哪里？无时不在，无处不在。啊，跟他有缘。啊，你有感他现身给你，当初出生，随处灭尽，这楞严经是说。啊，你以为他阿弥陀佛来了，从极乐世界来的，不是的，当初就在现前。啊，随处灭尽，实际上不生不灭。啊，我们有感，它就有应。应以什么身得度，它就现什么身，非常自在呀！啊，不是他的意思现身的，是我们的意思。我们想见什么佛，它就现什么身。啊，我们希望他能教给我什么，他就给我们说什么法。啊，要知道他现身说法，没起心，没动念，他才有这个能力啊，起心动念就没这个能力了。起心动念是妄心的。妄心出不了十法界，啊，贪嗔痴慢疑出不了六道轮回啊。这个总得要相信才行啊，不信不行啊。哎，你真放下就真有真起作用，它就在你面前。啊，所以前面这一句，我们自己要深深反省：一切我着、骄慢、懈怠、懈戒。啊，这几样。只要有一样，对我们修学这个法门就产生障碍。啊，怎么喜欢修也不行，也修不成功。
这些障碍必须彻底把它破除，真的把它放下。我们才能够相信这个法门，我们对这个法门才欢喜啊，一心一意认真修学。啊，如果还有这些毛病，这一生当中决定不能成就。下头有个比喻，譬如盲人常居明暗之处，自不识途，不认识道路啊，怎么能够引导他人于正路？啊，所以这一句话我们决定不能够把它疏忽，要认真检点反省，有则改之，无则加勉。我们再看下面这段经文，唯曾于佛之善根，救世之心方能修啊。闻已受持及书写，读诵赞言并供养，如是一心求净方，决定往生极乐国。假使大火满三千，成佛未得心能超。这个四句偈是这个八句偈，持言行超得度。真的能受持，能够把它做到，言是做到啊，才能够行超得度。我们看念老主席，唯曾于无量佛所广植众善之人，方能修此普救一切世间之心，所谓救世之心者。这话不是普通人能做到的，这是佛菩萨，这是大圣大贤啊！这些大圣大贤曾经于无量佛所广植众善之人，现在人不相信。现在人的观念认为什么？人的寿命就是一生的，人死如灯灭，死了一切就完了了，就没有了。所以在这个世界可以无所不为，没有因果。提倡什么呢？弱肉强食，谁强啊？那就是胜者，谁弱那就是被欺负者，或者被杀害而吃你。
这是什么心理？这不是人的心理，也是我。饿了的时候，随便抓个小动物来吃。人性没有了，可怕在这里。啊，我比你强，你就应该被我欺负，你就应该被我奴役。啊，你不听从，我就把你杀掉。不相信因果，啊，不相信宗教，这是什么？这是科学。科学家不相信宗教，连日本江本博士做水实验，不敢碰宗教，啊。我把它找出来了，啊，他现在相信了。我说你实现这些玩意，佛经上全有，比你讲的还清楚。啊，任何物质现象，讲矿物，谁是矿物？都有见闻觉知，都有色声香味，啊，见闻觉知被你探索出来了。可是色声香味，你才只感到色，香你没有闻到，声没听到，味你没尝到。他还有责任教，我说你还得继续努力。啊，你认为佛教是宗教是迷信，不碰它，你应当把佛经好好去研究研究，它是不是迷信？啊，不能人云亦云呐。那我们都上当了啊！多少人上当啊？有机缘遇到佛法，就是因为这个错误观念不接触啊，它是宗教，它是迷信啊，这些典籍翻都不翻一下，不知道这个东西里的奥妙。这个奥妙是方先生生病住在峨眉山被他发现了，他告诉我，佛经的哲学在经典里头，不在寺庙。我相信可能方老师住在寺庙的时候拿着佛经向大家请教说不出来，还没有他懂得多，所以他很感叹的说，不在寺庙啊，在经典啊，告诉我要到经典里面去找哲学啊，这世界上最高的哲学。啊，那个时候我年轻，了解的太少。如果老师长寿现在还在世间，我可以跟他聊聊宇宙万有的本体。啊，就是自信，就是常寂光。
这个大受用啊。真正是大圆满了 所以要不是过去曾经与无量佛所广种善根的人，他才能够修这个法门，这个法门不救一切世间之心，救世之心，这可得了啊！这就是一般宗教讲的救世主啊。现在这个世界迫切需要救世主，如果2012玛雅灾难预言是真的，那么我们相信明年就会有很多人要求救世主了。这个艰难科学不能解决，对他束手无策。我相信有一些科学家现在已经改变方向的，朝着信息心理这个方向走的这一群科学家，他们来带头来呼吁我们要找救世主，要找救世之心，救世的方法那么救世方法像科学讲到究竟圆满，是在佛法里头对于物质现象、精神现象、自然现象，它是平等的观察，它这三个都修，都搞清楚，都搞明白，不是像现在只搞一部分，三分之一，另外三分之二他不懂，那问题出来了。佛法是三方面通通悟到。许多人错误观念，认为好像走回头路，落伍了。殊不知这不是路这是我们要求圆满的智慧科学是在求知识，这不是求智慧你要更进一步我们求智慧，有智慧当然就有知识，有知识未必有智慧，智慧能解决问题，智慧是圆的，科学是偏的圆满的智慧这个德国科学家普朗克提出的既然把物质现象的搞清楚搞明白了，物质现象基础是意念，那就从意念下手所以美国的布莱登
我看到他一部著作，我还没看完。最近有个同修送给我的《无量之王》，那里面讲什么？就是阿赖耶。这很难得，所以他救世之心，去年八月在悉尼几个科学家会议的时候，他提出来劝导现在在地球上的居民要弃恶扬善，改邪归正，端正心念，不但地球灾难可以化解，而且能够把地球带上更好的走向。这是一个好消息，从来没有听说过的。啊，弃恶向善是向善，啊，弃恶扬善的。什么叫恶？什么叫善？先要搞清楚。啊，佛教的标准是善业道，杀生是恶，杀人是极恶。最大的我啊，偷盗是我，无论用什么手段夺取别人的财物，都是偷盗行为。啊，邪淫是我，妄语是我，两舌是我。啊，两舌是挑拨是非，其余是恶，其余是花言巧语，都是叫你上当的，不怀好意的。啊，恶口是恶，恶口是说话粗鲁难听，啊，别人听了很难受。贪嗔痴是恶，这个我要把它丢掉啊。扬善，善要发扬光大了，使我反过来就是善。啊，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啊，不妄语，不两舌，一直到不贪不嗔不痴，这是善。要把善发扬光大。啊，那么中国东西好，这是英国过去历史哲学家啊讲得好啊，中国的东西是五伦、五常、四维、八德，如果能够推到全世界，这世界和谐了，什么问题都解决了啊，真正好的东西，确确实实，大乘佛法，中国传统文化，真能救世，它不是假的，这是救世之心呐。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学习到了。